如果你的刹车经常有刺耳异响，先别傻乎乎去店里修，其实是刹车盘沾满油污和金属粉末，每踩一脚都在加速，时间久了制动力会变差，真的来日大隐患。赶紧备上这瓶施凯刹车清洗，直接对着刹车盘、刹车片喷一喷，顽固的油污杂质就溶解了，并且专用的温和黑汤快速挥发，只除污不伤刹车片，不会影响原厂制动效果。抽完刹车盘干净透亮，滋生没了，关键是价格非常良心。为了骑行安全，这米真不能省，不管是摩托车、电动车都能用，定期养护刹车，骑着才真正安心。2瓶下单更优惠。